就是你们收到货酵素果都怎么使用啊？前三天每天睡前或者是中午饭前吃一条，过了三天以后，就是你们到时候再和我联系，我告诉你们看你们整体的变化啥的，再告诉你们啊。还有就是，你们把果都吃了，全天一定要多喝温热水，每一个人的就是，2000毫升以上吧，就是多喝点水，它能代谢出你的多余的那些啊。就是不喝水的话，它肯定拍的没有那么好，而且它效果也没那么好。因为我这两天是就是特殊原因，我这两天没有吃这个酵素果冻，但是它的效果呢真心好，而且它是食品级的，咱们是怀孕的，然后哺乳期的还有小孩这些你们就不要吃啊，这些人就不要吃，其他人去都合适，有啥记得小黄车客服找。